我们看到 AI 概念最近呢成为资本市场宠儿，尽管 A 股的市场缺乏整体的方向，但是 AI 应用端却是火热不减的。那么到底哪一些行业板块呢才真正具备投资价值？相关的话题我们立刻请教我们今晚的嘉宾，民生证券的吕伟宪。吕宪你好。哎，你好，观众朋友好。吕宪，市场普遍认为人工智慧它既是这个技术革命，同时它也是时代主题，同时也有很明显的这个海外的映射，所以形成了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共振效应，所以吸引资金的一个追捧啊。但是我们看到这个领域当中不乏也有一些蹭热点的、蹭概念的，或者是一个吹泡泡的一些股份，所以投资者究竟应该要如何去仔细的去分辨到底哪些才具备真正投资价值的一些行业跟板块？好的，主持人。经过前面一段阶段的这个 AI 的行情，这个我们可以说是这个预期先行的这个一个炒作。那么到了目前新的阶段，那么核心的避免这个炒作的方向，避免泡沫的方向，就是我们抓住一个重要一点，就是确定性。那么确定性来说的话，就是一个就是最好能够体现出业绩，第二个呢就是能够具体的产品，尤其是可以跟踪数据的产品能够落地。那么体现业绩的层面呢，就毫无疑问，在二季度我们认为最确定的方向，就是在这个算力的方向上。那么核心的，因为从三月份开始，这个所有的国内外的巨头开始，这个围绕 AI 的这个军备竞赛，算力的军备竞赛，所以这些订单基本上会在二季度非常确定的体现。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我们产品的确定性。那么尤其是国内这个大模型比较成熟的一些企业，他们本身也是垂直行业的领军公司，那么相关的应用的这个产品，包括像效率办公的软件啊等等，那么在 AI 的应用落地，这个已经开始进行大规模内测，那么相关的产品的这个出现，这个数据可跟踪，包括 UP 值的提升都是非常确定的。那么我认为从这两个方向可能是比较好的避免这个泡沫炒作，那么相应的这个行情这个也会比较持续比较确定。主持人。OK， 那我们看到由这个 ChatGPT 它所掀起的这个 AI 热潮，带动了像 GPU 龙头英伟达市值水涨船高，它也晋升了这个亿万美元市值的俱乐部啊。那么我们看到 A 股的这个英伟达概念股也成为追捧的对象。那么受到国产化还有替代政策的推动，那么中国本土自主的这个 GPU 产业呢，现在也在加快的发展。比如我们看到具备这个国资背景的一些景嘉维还有海光信息等等，最近呢也成为 A 股市场的一些热点股份。那么首先我们就想问的就是对于中国本身的这个 GPU 产业的一个发展前景，你有什么样的观察？第一个呢，我们对于国内的 GPU 产业是非常乐观的，就是那么第一点呢，就是可能这个市场对于现在 AI 所这个带火的 GPU 啊，做 GPU 就是显卡，它不一定就能做 AI 计算，同时呢，做 AI 计算的芯片它不一定就能做 GPU 显卡，这本身呢是两回事。但是只是来说，对于英伟达来说，它这个 GPU 因为它自己开发了一个 CUDA 的软件，能够把原来作为显卡的图形计算的这些任务的需求啊，把它给调动，这个可以把原来我们想要做 AI 或者超算的一些算力的资源，可以把它转化成这个图形显卡的这个需求，通过这个软件，所以使得 GPU 在这个 AI 计算方面起了非常大的作用，这是一个这个不同点。第二个呢，就是对国内来说的话，可能是面临了这个双重的一个机遇，因为本身大家都知道，刚才我也提到了，就 AI 的这个算力是非常确定的一个需求的井喷，那么同时呢，这个过去像英伟达为代表，在国内占据了绝大多数份额。那本身还有一个国产替代渗透率提升的双重的一个增长，对它弹性非常大。第三个就是为什么这么乐观呢？就是国内的 AI 芯片的公司，实际上这个可以说在全球是处于唯二的这个领先的，除了美国可能就是我们那些公司，甚至这个举例一个例子，像这个谷歌的这个自己的 AI 芯片都用了自己研发的 TPU， 这个公开的论文 TPU 的公开论文是大规模的引用了像国内的 AI 芯片代表性的公司韩武基的这个大规模的这个芯片研发的论文。那么这个在过去美国本土之外，在这个计算机体系架构最底层的领域是几乎是极其罕见的，所以这也显示了我们国家在这个 AI 芯片这个领域的这个研发技术的实力。所以这三点结合呢，所以我们对国内的这个 GPU 代表的 AI 算力的芯片这个是非常乐观的，当然也需要一定的时间去这个等待他们，因为现在规模体量和海外还是有差距。主持人。好，那么无论是数字经济也好，或者是新能源汽车或者自驾系统也好，我们看到这些场景的应用都对中国的这个 AI 产业提供了非常巨大的一个发展潜力啊。那如果说想要在这个产业当中进行一个长线布局的话，那您会给投资者什么样的一个策略建议？从我们的建议来看的话，数字经济首先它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范畴，那么新能源汽车呢相对来说是比较实
这个而且数据可跟踪，这个每个月可以跟踪出货量。那么自动驾驶呢，这个本质上它是数字经济跟新能源产业的一个结合点。所以从我们的角度来说的话，我可能会建议从自动驾驶就是配合这个新能源汽车的智能化这个角度，那么这条主线可能既兼具了这个新能源汽车本身的上下游产业链，这个逐月逐日都可能有数据的跟踪验证的这个确定性，那么有安全的这个积淀，同时呢又兼具了数字经济，就是整个汽车的这个软件化和智能化，尤其自动驾驶为代表的这个弹性这个方面。所以从我们的角度，长线的布局的话，我们建议就是如果兼具弹性、这个确定性，还有这个中长期的这个产业趋势，我们觉得在汽车的智能化，尤其以自动驾驶为代表产业链，就是可能现在刚刚处于一个这个刚刚生动率开始的一个起点。而且从这个角度呢，本身中国因为新能源汽车现在已经是取得了比较不错的成绩，在全球的竞争力在大幅上升，那么已经有非常好的一个基础。那么再加上中国本身的这个软件，尤其 AI 这方面，这个又处于全球应该跟美国是这个唯二的最具竞争力的这个产业地位。那么中国庞大的市场，所以这个方向我们认为是在长线布局方面，这个可能是性价比最高的一个方向。主持人。OK，那么刚刚也交流过了，我们看到 AI 产业毋庸置疑，它会成为贯穿全年甚至是未来的一个投资主线。所以李先生，您的这个理解还有您的解读，也给观众朋友做一个参考。非常谢谢您今天就我们今天财经话题做的分析，谢谢您。